能看到吗？居然可以直播哎！之前都以为不可以。好久不见了，大家。他在上班吗？上学了吗？看我瘦了吗？像没有，微博还是上不去，但是应该快好了吧？本来以为不可以直播的，之前看好像说不可可以，以。但没想到今天看了下可以。还没有好啊，还是上不去，应该快了。18号的公演可能在，不在家，在外面考试呢，快考完了，在等复试。是电音吗？有电音哎，19号，19号公演，是19号公演吗？19号公演可能在。有电音吗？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因为我在充电？还有电音吗？没有在充电了，现在。对啊，乌龟生日公演应该在。那我关一下好了，关了再开。我关一下了。嗨，回来了。好了吗？现在？短发怎么样啊？有点想接长了。一下发型，短发好还是长发好？好像胖了就，就是我在考试，然后租的房子。大家还记得我吗？我感觉我都已经消失掉的感觉。考试还没有，在等复试，不知道过了没有，通过。听个歌。
我们去看月之城。My aunt used to live in Paris. 19号有人来看我吗？但我不一定在。我也不一定在，其实。微博还没好，应该快了。因为我自己也不知道19号会不会在。干点什么？我也不知道干点什么。你能推荐一下吗？有什么好玩？好的，在的话会提前说的。还没有吃饭啊，点个外卖吧。吃什么呢？哇，你们吃饭了吗？是不是大家都在吃饭？来点个外卖。个外卖。对啊，我是在西部，我们这里还没有天黑。那个，中午吃完了，所以说现在还不饿，就还没有吃。不在中心，也不在学校，在准备考试的地方。房间还挺好的，总动。快要天黑了，感觉要没光了。杀气好强！会上19号可能会上公演，但是应该都不会跳。前几天在北京考试。考了北京的几个学校，我考了北京，只考了一个学校。气场，什么气场？可爱的气场。对呀，我在考艺考。在北影考试。你们猜我考什么专业？导演，我这么厉害？是表演。我考动漫策划，很好玩的一个专业。对呀，就是考不上。
合作协议我怎么知道，虽然觉得可能很难考上的，但是就想去试一下，我这也是一种经历吧，就是看到很多人啊，学到很多东西，觉得也挺好，不管考不考得上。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听得清我说话吗？对啊，雪姨。明天再直播好不好？明天你们还想见我吗？明天有公演吗？没有吧。那我早一点直播好了，明天要如果要直播就好。我想一想，两三点可能，你觉得可以吗？生日是六月。好呀，你会多直播。初选是系统抽啊，那我感觉大家都很难能看到了，看人品，非洲人就看不了我们的公演，不知道有没有那么难买。不能来的话就来握手会吗？都要干什么啊？大家都是这样子吗？有没有觉得变黑了？天好像变黑了。我去看。黑呀、啊，这就亮多了。刚才有电话，我要寄快递，然后快递员给我打电话要过来。还没想好吃什么呢，你们说我吃什么？
微博还没好。你们怎么吃火锅？上海火锅超少，黄焖鸡，都不错。短发好看，我也觉得。但我想接长。再过时间吧。微博上不去啊。不是忘记密码了，是那个手机不是被偷了吗？然后我退出去就要手机验证，我那手机没有了。蔬菜沙拉可以减肥，一会儿就要关了，因为要寄快递去了。不想补办了，太多抗衡了，而且要加才能补办。说我们家里的好，你们说一会儿我拿了地以后还直播吗？直播吃晚饭，那要不一会儿点个外卖，然后他到了我再来直播。才到来，我一会儿再直播一会儿吧，就是天黑了，感觉光线不好看，明白。对，我只在很早之前直播过一次。等我微博好了再去发微博，你们还会理我吗？感觉都没有人关注我，应该都取关我了吧。取关我了吗？昨天晚上一直在等我，你怎么知道我今天会直播？天真的黑了，好可怕！开灯看看。哇，这个灯好吓人啊！我之前就一根直播的，但是我不知道可以。我之前看了一次，好像不可以，就没有直播。情人节直播是干什么的？情人节好像有特别动，我看到了。对啊，他们昨天都去泡汤了，在群里看到的，好像很好玩。可是我要考试。感觉微博回来以后我都不会发微博了，已经忘记怎么发微博了。基本上每天都不自拍的。太好，等一下我去开个灯啊。一下丑了，十九可能会回去公演。
也没有什么学校要考，考完这一波就没什么事了，但是还要准备文化课。你以为我退学了？19号可能会上公演哦，你倒确定了，我告诉你吧。左脸肿，左脸这边吗？这边有点肿，回来以后应该都不会跳了。先跳几岁的吧。过年没有胖。因为我前段时间其实在减肥，瘦了10多斤，但是其实现在又吃回来了。等我回去以后再减吧。好呀，直播教我发微博，真的不太会发微博呀。直播跳减肥操。瘦没瘦，瘦没瘦。昨天其实直播跟平时直播有什么不一样的吗？米公司不知道哎，太久没回家了。过年只回家待了4天就去上课了，好像回家待了3天。你们情人节不会都在看直播吧？这么苦，你们都没出去玩吗？早知道我昨天直播。长痘了，不过不是素颜化妆啦。妮子的生日公演怎么样？是不是超可爱的？就算李大也喜欢。会不会聊天？妮子长大了。快递员来了，我一会儿关了一会儿再开哦，拜拜，一会儿再开哦，拜拜。